修国级事，作者王维。唐文高国爱有会，桃李隐隐柳树辉。金缕疏将关社满，城中啼鸟丽人稀。神摇玉佩出金殿，色放天书拜所为。强欲将军无纳诺，将引五兵改调衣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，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影片。